今天刚好朋友下宝鸡，坐这个顺风车给咱妈把衣服拿过去。行，赶紧收拾。他这是啥？啥？我今天上午去了趟寺庙，给妈妈祈福了。刚好把这个也拿下去。你多拿点，你问爸了还要啥？我刚才打了，爸好像陪妈做个爱要去，然后我就看着拿着，爸说了，给妈拿点裤子，拿点那个秋衣就行了。那你把这个裤子全拿着。那行。找个袋子，把这个拿装上。好长时间也没有看妈了，心里着急的爸不让我下去。刚好这一次趁着他们的车来回走一趟。那行，你就坐他们车去。我现在上班了，也不好请假。行，你不用去了，去了那么长时间了。那行，我这次坐他们车一去就行了。好。还拿啥？你把这袜子给爸拿点上。袜子必须得换，是不是？这个水果也拿着啊。穿这个鞋吧。把鞋换一下。这些方便。我走了啊。刚好我也来事故了，我就看事故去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去了晚上回来，等你好彻底了再过去，别给妈传染上。知道了，我走了啊。出了院之后，我还是在咳嗽。这2天本来一直想去宝鸡的，但我爸说让我在家里要休息好，等不咳嗽了再下去看我妈。他怕我咳嗽传染给我妈就不好了，在家里也是心急的很。今天早上呢，我和我姑他们就一起去了寺庙给我妈祈福去了。虽说我们要讲究科学，但是我们也要对寺庙心生敬畏。只要是说为了我妈能好点，能做的我都愿意去做。给我妈给了一个平安符，也刚好碰到我朋友今天去宝鸡办点事，我就坐着这个顺风车给我妈拿点衣服，然后把这个符也给送过去。就到了，我妈住了1次院，把这里边是跑上跑下，摸得透透的了已经。抢救室过道里永远站满了人。哎呀，爸，哎呀，知道了，我2人都吃药了。刚吃了。全给我说的。就给我妈洗下衣服，再没洗上。年纪的好几岁。过去的。妈。妈。年纪这么大，年纪走开了还看起破水多。妈，叫了早餐了。要说该走走一拉下呗，给你换车里。谢谢我妈，让这次地方看。这剩下的是我妈的衣服。好。你帮你说出来，我爸。妈呀，妈，你看这都开的。你帮我烧啥？妈，你睡了洗了咱回家么？屋里啥都好的，别操心啊。是怎么救他的？不一年就比他好看，不正吧？你看过吗？也有同样功能了，那就赶紧好看戏状态可以么？给你买下新衣服还没穿的，谁几次洗？不想，你发生来了。我想。过去后啊，眼睛是大。眼睛能真大吗？谁敢咱回家么？还是瞌睡多，控制不吃。我妈现在肺部炎症已经退没了，这2天也没有再烧了，手握的那个功能现在暂时还没有恢复。只要她不发烧，一切都好说。然后有朋友还建议说，看有没有脑积水。这几天我爸说那个脑部检查也做着呢，但是没发现脑积水，也是一个好现象。
这个就是需要时间的，慢慢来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。喜欢琳琳的，给琳琳点点关注，点点赞。自从我妈脑干出血之后，我才真正的悟透了“健康已经拥有一半的财富了”那句话。我才真正的理解到，它指的并不是钱财上的财富，还有精神上的财富、生活中的财富等等。平常一个人好好的在那里，我们总觉得相处时间还多着呢。每次回家，妈妈也会唠叨衣服穿薄了、腿冻着了这些话。手冷的时候，也会塞到妈妈的手里给我暖一暖。她也会一边暖着，一边唠叨的说：“让你多穿点，就是不听。”那时候觉得这些话真的都听了无数遍了，甚至都有些烦了。但直到她突发病躺下之后，我才意识到，手冷后，妈妈再也不会主动帮我暖手了。想再听到她那些唠叨声，却已经是那么难的一件事了。以前那么多触手可及的事，现在全变了。我以前确实想过家人不在的那天，毕竟生老病死都是人们生来该经历的一些事，但也仅是到了年纪之后经历该经历的，而不是这么的突然，让人手足无措。妈妈倒下后，爸爸去了医院照顾妈妈，我回到家后，家里冷清的，我都不知道站哪里好。以前一到院子就开始叫妈妈，找的第一个人也永远都是妈妈。我妈的。但现在的大门却永远都是紧闭的。有很多都说不如放手吧，他也不那么受罪了。可是妈妈真的只有一个，没了就再也没了，过完这一生都不会再见到了。我还想摸那有温度的手，我还没叫够那句妈。就算他躺在那，我手冷了还能塞到他手里暖一暖。就算他再也说不出话，但他也会有微反应的，这样我也知足的，我真的很知足的。要是说我有多爱我妈妈，其实我也不知道有多爱。自从她躺到床上到现在，我真的很少给她说话，因为我一张口眼泪就会先出来。到现在我还从未坐到她床头和她长谈过呢，心里也总是宽慰自己，接受后习惯后可能会好点，时常告诉自己慢慢的习惯之后再用开心的语气和她说话。我也相信会有那么一天的。还有，自从我妈生病之后，有很多喜欢我的朋友呢，不管是私信还是微信里，都说要给我转账，甚至有直接转过来的，我都一一谢绝了。我真的很感谢你们每一位的心意，在这真的是谢谢你们了。其实你们不用直接给我钱的，我发的视频都是有收入的，但你们如果愿意多给我点赞和评论的话，我的收入会更多一点的。也有很多朋友知道点赞和评论会帮助我有收入，也一直在坚持给我点赞和评论的。琳琳真的非常感谢你们。其实这样的收益是长久的，这样的收益会更有益于我，这样也是你们给我的心意。在这，琳琳真的是谢谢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我以后会努力的，拜拜啦。自从我妈脑干出血之后，我才真正的悟透了健康已经拥有一半的财富了那句话。我才真正的理解到，它指的并不是钱财上的财富，还有精神上的财富、生活中的财富等等。平常一个人好好的在那里，我们总觉得相处时间还多着呢。每次回家，妈妈也会唠叨衣服穿薄了、腿冻着了这些话。手冷的时候，也会塞到妈妈的手里给我暖一暖。她也会一边暖着，一边唠叨的说：“让你多穿点，就是不听。”那时候觉得这些话真的都听了无数遍了，甚至都有些烦了。但直到她突发病躺下之后，我才意识到，手冷后，妈妈再也不会主动帮我暖手了。想再听到她那些唠叨声，却已经是那么难的一件事了。以前那么多触手可及的事，现在全变了。我以前确实想过家人不在的那天，毕竟生老病死都是人们生来该经历的一些事，但也仅是到了年纪之后经历该经历的，而不是这么的突然，让人手足无措。妈妈倒下后，爸爸去了医院照顾妈妈，我回到家后，家里冷清的，我都不知道站哪里好。以前一到院子就开始叫妈妈，找的第一个人也永远都是妈妈。我妈的。但现在的大门却永远都是紧闭的。有很多都说不如放手吧，他也不那么受罪了。可是妈妈真的只有一个，
没了就再也没了，过完这一生都不会再见到了。我还想摸那有温度的手，我还没叫够那句妈。就算他躺在那，我手冷了还能塞到他手里暖一暖。就算他再也说不出话，但他也会有微反应的，这样我也知足的，我真的很知足的。要是说我有多爱我妈妈，其实我也不知道有多爱。自从他躺到床上到现在，我真的很少给他说话，因为我一张口眼泪就会先出来。到现在我还从未坐到他床头和他长谈过呢，心里也总是宽慰自己，接受后习惯后可能会好点，时常告诉自己慢慢的习惯之后再用开心的语气和他说话。我也相信会有那么一天的。还有自从我妈生病之后，有很多喜欢我的朋友呢，不管是私信还是微信里都说要给我转账，甚至有直接转过来的，我都一一谢绝了。我真的很感谢你们每一位的心意，在这真的是谢谢你们了。其实你们不用直接给我钱的，我发的视频都是有收入的，但你们如果愿意多给我点赞和评论的话，我的收入会更多一点的。也有很多朋友知道点赞和评论会帮助我有收入，也一直在坚持给我点赞和评论着。琳琳真的非常感谢你们。其实这样的收益是长久的，这样的收益会更有益于我，这样也是你们给我的心意。在这，琳琳真的是谢谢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我以后会努力的，拜拜啦。我们今天把针灸做完之后，然后再去做高压氧。高压氧做完，基本就没什么项目了。挂完针的话，大概下午可能会出院的，但是前提是我先打个电话问一下。啊，手握了，手心握了。看我拿回去。凯丽，医院联系怎么样了？我刚才给打电话了，他那个说床位还没有挪出来，让我等一下，他们给我回电话呢，我现在还没回过来呢。我听人家说这边的话409还是可以，要不下午去咨询一下，问一下。反正他们没来电话嘛，让我们自己先去问一下，不行的话就转409。啊，先问一下。你做那个高压氧是啥感觉？啊，我到现在耳朵还不舒服，可能一直冒汗。正常人进去肯定不舒服。咱妈进去也不舒服，她老是抬胳膊。开始吸氧的时候，看起来平静多了。谢谢。57的。走，单子拿着去409，刚好去问一下。走。给你把这个拿去一扫。先吃个饭，吃完饭了再去吧。现在才1点多，人家也没上班。县医院给我打电话了，床位给咱腾出来了。这个医院感觉小一点啊。也行啊。我们问完结果了，这边还是不是很确定，就是了解了一下，我妈嗜睡比较多，然后他们意思是拉到这边的神经外科，先让大夫会诊，能不能直接转到康复？如果直接转不了的话，转到那个神经外科，一边治疗一边康复，是这个样子的。所以还得把我妈拉过来再看，我们得先出院。还有另一个情况呢，就是我们县医院那边给我们打电话过来了，说那个急救那个抢救室已经给我们腾出来了，就现在就是很纠结，到底去哪里？回家先跟咱爸商量吧，走吧。我们现在商量好了，一致决定去409。然后县医院那边我给人家打个电话吧，我爸现在买编织袋去了，然后我俩上去再问一下大夫，今天还是明天能走。走，还得再跑几趟。还跑？
走，给。给，来了没？现在剩啥了？要等那个主治医生开个那个转诊单了，完了直接去那个409。那个医生下来会诊了一下，意思还是要转那个神经外科，把气管封住之后再转到他们科来。哎呀，好波折呀！我们拉到康复楼下的，人家现在说是收不了的情况下，给我们联系神经外科那边，好像也说没有床位，让我们直接拉到急诊。我们现在只能拉到急诊去了，好麻烦啊！经过了一波三折，我们终于住下了。我们住在409康复中心了，就是因为说看了单子说我妈有多耐，然后人家是拒绝收的。但是最后我们打电话问了主治医生之后，我妈这个已经转阴了。最后还是联系了康复中心的这个护士长，给他打了电话之后，就给我们办理了住院手续。基于我妈这个之前有多耐，保险起见，给我们安排了一个单间，然后今天晚上也有一个陪护的床，陪护的人就能休息好了。也就是说，因祸得福啊！这么大一个房间，就我妈一个病人，还有一个床。我妈这个状态呢，就是已经进入了康复期了。之前出血的那个部位做了 CT 之后，主治大夫说那个出的血已经完全吸收了，我们就在这里安心的康复就行了。办理出院，联系这边的医院到转院到入住，从中午2点开始，一直到现在快9点了。才安顿好。办理一次转院真的是非常不容易的。我们吃完饭，然后给我妈做一顿，吃完就睡觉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。喜欢琳琳的，给琳琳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拜拜啦！我们今天把针灸做完之后，然后再去做高压氧。高压氧做完，基本就没什么项目了。挂完针的话，大概下午可能会出院的，但是前提是我先打个电话问一下。啥时候忘？退休忘？看我拿过去。凯丽，医院联系怎么样了？我刚才给打电话了，他那个说床位还没有挪出来，让我等一下，他们给我回电话呢，我现在还没有回过来呢。我听人家说这边的话409还是可以，要不下午去咨询一下，问一下。反正他们没来电话嘛，让我们自己先去问一下，不行的话就转409。啊，先问一下。你做那个高压氧是啥感觉？啊，我到现在耳朵还是不舒服，可能一直冒汗。正常人进去肯定不舒服。咱妈进去也不舒服，她老是抬胳膊。开始吸氧的时候看起来平静多了。谢谢。眼睛这里就是58。57的。走，单子拿着去409刚好去问一下。走。走。给你把这个拿去扫。先吃个饭，吃完饭了再去吧。现在才1点多，人家也没上班。县院给我打电话了，床位给咱腾出来了。这个医院感觉小一点啊。我们问完结果了，这边还是不是很确定，就是了解了一下，我妈嗜睡比较多，然后他们意思是拉到这边的神经外科，先让大夫会诊，能不能直接转到康复，如果直接转不了的话，转到那个神经外科，一边治疗一边康复，是这个样子的，所以还得把我妈拉过来再看，我们得先出院。还有另一个情况呢，就是我们县医院那边给我们打电话过来了，说那个急救
那个抢救室已经给我们腾出来了，就现在就是很纠结，到底去哪里？回家先和咱爸商量吧，走吧。我们现在商量好了，一致决定去409。然后下医院那边我给人家打个电话吧。我爸现在买编织袋去了，然后我俩上去再问一下大夫，今天还是明天能走。走，还得再跑几趟。还跑，走，给，给，给，完了没？现在剩啥了？就是要等那个主治医生开个那个转诊单了，完了直接去那个409就行了。那个医生下来会诊了一下，意思还是要转那个神经外科，把气管封住之后再转到他们科来。哎呀，好波折呀！我们拉到康复楼下的，人家现在说是收不了的情况下，给我们联系神经外科那边，好像也说没有床位，让我们直接拉到急诊。我们现在只能拉到急诊去了，好麻烦啊！经过了一波三折，我们终于住下了。我们住在409康复中心了，就是因为说看了单子说我妈有多耐，然后人家是拒绝收的。但是最后我们打电话问了主治医生之后，我妈这个已经转阴了。最后还是联系了康复中心的这个护士长，给他打了电话之后，就给我们办理了住院手续。基于我妈这个之前有多耐，保险起见，给我们安排了一个单间，然后今天晚上也有一个陪护的床，陪护的人就能休息好了。也就是说，因祸得福啊！这么大一个房间，就我妈一个病人，还有一个床。我妈这个状态呢，就是已经进入了康复期了。之前出血的那个部位做了 CT 之后，主治大夫说那个出的血已经完全吸收了，我们就在这里安心的康复就行了。办理出院，联系这边的医院到转院到入住，从中午2点开始，一直到现在快9点了才安顿好。办理一次转院真的是非常不容易的。我们吃完饭，然后给我妈做一顿，吃完就睡觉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。喜欢琳琳的，给琳琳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拜拜啦！今天是转入康复科的第1天，今天办的手续是有点多，我们去办理那个核疗。我们情况有点特殊，因为我妈之前那个核疗卡她没有激活，然后电子版的也没有激活，现在也激活不了。因为人是这个样子，之前那个中心医院那边呢，给人家说了情况之后，是用了身份证，然后就给我们报销了。这边呢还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先去咨询一下，给人家说明一下情况。到了康复中心之后，这边的食谱也就变了，我们得买一个破壁机，给我妈增加营养。你好，我们是转院过来的，然后我们这个就是比较特殊。病人发病前没有激活那个卡，还有那个医保电子医保。拿你上次的结算单。哦。完了以后拿身份证就可以给你登记。你现在少了一个东西。哦，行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先凭卡给你登记啊。好好，谢谢啊。记得拿啥吗？结算单。行，好，谢谢啊。中午了，我现在去买个破壁机，然后再给我爸买个饭就上去了。下午2点过来再办。麻辣烫上锅，2碗砂锅麻食麻辣的。一个带走，一个在这吃。也不知道啥时候开始，我爸也喜欢吃上了砂锅。老板，来个烤红鱼。给吃饭。继续办我的住院和核疗。哎呀，我真的是头疼死了。给这边说完我妈那个情况之后，他们说他们这边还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，就是我妈有医保卡，她现在开不了口，说不了话，我们不知道放在哪里，找也没找到。还有一个就是电子的，她也识别不了。然后呢，就是说先办入院，等出院的时候再给她说一下这个特殊情况，到时候再说这个结算的话。
还问了之前出院他们是怎么报销的。给他说完之后，他说他这个确实很少见，还是那句话，等结算的时候再说。那我现在只能把那个住院办理了，后续的事在后续再说吧。现在呢，我就去找那个破壁机。嘿，破壁机没买到，菜市场倒是瞧见了。这边就是个菜市场，我那边就是个医院，买菜是挺近的。找了一圈没找到，我先回去吧。我在那个网上看一看，送过来算了。在这就找到一个菜市场，别的地方都找不到。我回来了，你换尿不湿呀？办完了。啊，人家是好入院是好办的，但是出院的时候，因为咱这情况比较特殊噻，他还没有处理过。然后说嘞，到出院的时候再说的，没说能办了，实在不行估计要自费的。我想了一想，再试着给我妈把那个电子医保给激活一下。补办医保卡也是不现实的，他是必须得本人去，要不然就得工作人员到医院来做人脸识别，这个人家是不愿意来的。还是想着把电子医保激活一下最好，因为他这个是长期的，不能走哪都有这个特殊情况，有的医院它确实有点为难，我再试一下，看电子这个能不能让我妈配合一下，去把这个激活了。以前弄过都没有成功，必须要人脸识别的噻，所以没能成功，弄不了。没事，那我再拿我手机给试一下，给你弄不开，以后麻烦好吗？妈。眨眼睛，眨个眼睛，眼睛眨一下。好了。好了，成功了。哎呀，确实没有想到这次会一次性成功。我爸说他之前给我妈弄过一次，说是脸上有遮挡物，没有成功。这次也成功了，算是解决了一个大问题。我妈这次很给力啊。太给力了，起码我们以后走哪个医院，他就不会这么麻烦了。这一天状态还是持续这个样子的，嗜睡还是比较多。然后在这边医院呢，一直给针灸，还有电击，还没有开始吸高压氧，因为要有个新环境适应。然后给吸的雾化。昨天晚上连夜买了一个破壁机，今天下午我就和我爸捣鼓一下，开始琢磨着给我妈做第一顿营养餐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。我们住院的大问题已经解决了，省很多事情了，也没有想到是我妈自己给她解决了，有这么大的进步也是很开心的。喜欢琳琳的给琳琳点点赞，点点关注哦，拜拜了。今天是转入康复科的第一天，今天办的手续是有点多，我们去办理那个核疗。我们情况有点特殊，因为我妈之前那个核疗卡她没有激活，然后电子版的也没有激活，现在也激活不了，因为人是这个样子。之前那个中心医院那边呢，给人家说了情况之后，是用了身份证，然后就给我们报销了。这边呢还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先去咨询一下，给人家说明一下情况。到了康复中心之后，这边的食谱也就变了，我们得买一个破壁机，给我妈增加营养。你好，我们是转院过来的，然后我们这个就是比较特殊，病人发病前没有激活那个卡，还有那个医保电子医保。拿你上次的结算单。哦。完了以后拿身份证就可以给你登记，你现在少了一个东西。哦，行，知道了。现在立马给你登记啊。好，谢谢啊。拿啥吗？结算单。行，好，谢谢啊。中午了，我现在去买个破壁机，然后再给我爸买个饭就上去了。下午2点过来再办。麻辣烫砂锅，2碗砂锅麻式麻辣的，一个在走，一个在这吃。也不知道啥时候开始，我爸也喜欢吃上了砂锅。老板，拿个烤红鱼。给吃饭，继续办我的住院和核疗。哎呀，我真的是头疼死了。
给这边说完我妈那个情况之后，他们说他们这边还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，就是我妈有医保卡，她现在开不了口，说不了话，我们不知道放在哪里，找也没找到。还有一个就是电子的，她也识别不了。然后呢，就是说先办入院，等出院的时候再给她说一下这个特殊情况，到时候再说这个结算的话。还问了之前出院他们是怎么报销的，给她说完之后，她说她这个确实很少见，还是那句话，等结算的时候再说。那我现在只能把那个住院办理了，后续的事后续再说吧。现在呢，我就去找那个破壁机。嘿，破壁机没买到，菜市场倒是瞧见了。这边就是个菜市场，我那边就是个医院，买菜是挺近的。找了一圈没找到，我先回去吧，我在那个网上看一看，送过来算了。在这就找到一个菜市场，别的地方都找不到。我回来了，你换脚不是呀？办完了。啊，人家是好入院是好办的，但是出院的时候，因为咱这情况比较特殊噻，他还没有处理过，然后说嘞到出院的时候再说的，没说能办了，实在不行估计要自费的。我想了一想，再试着给我妈把那个电子医保给激活一下。补办医保卡也是不现实的，他是必须得本人去，要不然就得工作人员到医院来做人脸识别，这个人家是不愿意来的，还是想着把电子医保激活一下最好，因为他这个是长期的，不能走哪都有这个特殊情况。有的医院他确实有点为难，我再试一下，看电子这个能不能让我妈配合一下，去把这个激活了。以前弄过都没有成功，必须要人脸识别的噻，所以没能成功，弄不了。没事，那我再拿我手机给试一下，给你弄不开，以后麻烦好吗？妈，咋眼睛？咋个眼睛？眼睛咋的话？好了，好了，成功了。哎呀，确实没有想到这次会一次性成功。我爸说他之前给我妈弄过一次，说是脸上有遮挡物，没有成功。这次也成功了，算是解决了一个大问题。我妈这次很给力啊，太给力了。起码我们以后走哪个医院，她就不会这么麻烦了。这一天状态还是持续这个样子的，嗜睡还是比较多。然后在这边医院呢，一直给针灸，还有电击。还没有开始吸高压氧，因为要有个新环境适应，然后给吸的雾化。昨天晚上连夜买了一个破壁机，今天下午我就和我爸捣鼓一下，开始琢磨着给我妈做第一顿营养餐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。我们住院的大问题已经解决了，省很多事情了，也没有想到是我妈自己给她解决了，有这么大的进步也是很开心的。喜欢琳琳的给琳琳点点赞，点点关注哦，拜拜了。